政治焦点，国民党和民众党总算举行首次蓝白政党协商会面，由双方党主席朱立伦和柯文哲亲自坐下来谈，两人也在会后记者会上共同发表四点声明，包含希望达到立委席次最大化，未来这个总统呢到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等等。不过最重要的是，总统选战要怎么合作搭配啊？则是先达成初步共识，希望发挥一加一大于二的功效，再相约下次会面。敲了好久的蓝白首次政党协商总算在三十号上午登场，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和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历史性一握，两人西装同样都是蓝白搭配，领带则是系上各自政党主色调，也不约而同别上徽章，穿搭小巧思展现朱柯默契，会后更共同宣布首场政党协商会谈结果。台湾如何走出过去那种两极对抗的社会氛围啊？我想在2024是一个契机了，我们都希望能够达到立委席次的极大化，大家希望能够往合作的目标来努力。表定一小时闭门会谈，两人相谈甚欢，超时32分钟才结束。朱柯亲自会面，结束后双方共同发表四点声明，包含达成两岸能源政策上的共识，以及未来总统赴立法院国情报告，行政院长应该获得立法院多数支持等，建立了选后联合政府的初步概念。目前这种赢者全拿毫无制衡，有权无责的政治体制是的确是需要修改。我们未来是一个合作的，是一个共享的，是一个相互支援的。除了总统人选产生方式，蓝白都迅速谈妥。毕竟从会前朱立伦29分抵达现场，等待30分准时到场的柯文哲握手后共同进场，再到示意礼让柯文哲先致辞，朱立伦都给出满满诚意。我跟柯文哲主席啊，有双北合作多年的经验啊，印象好像回到8年前。那其实我跟他两个老朋友了，应该算老同学了，所以也希望说会谈会有好的结果。整场会谈，朱立伦、柯文哲四度握手，其中一次柯文哲还先用西装擦擦手，礼貌回应。朱柯离场时也一路寒暄，马上相约下次见面。基于过往情谊，朱柯谈起来确实比上回黄珊珊、金普聪的黄金会面顺利，但蓝白大阵仗举行朱柯会，首场结果并没有太大突破，还得看接下来几次交手能不能避免雷声大雨点小。记者陈志祺、陈明华 ，SNG 小组台北总报道。蓝白合在今天展开了政党协商，是由双方的党主席柯文哲与朱立伦来进行会谈，但明明是要来决定最强总统参选人产生方式，却是把侯友宜排除在外，也让外界借机大做文章，质疑朱侯是双头马车。反观柯文哲可以在两个身份之间自由来转换，也让蓝营基层不满，认为在协商当中吃亏了。已经连续好几天刻意同框跑行程，但三十号蓝白合政党协商却只有柯文哲、朱立伦党主席对党主席，没有侯友宜的角色，还是被大做文章。当时对手的见缝插针的，我觉得他们，我所了解的，他们沟通无碍。说是见缝插针，但事关决定最强总统参选人产生方式，却将侯友宜竞选团队排除在外。朱立伦更趁机登高一呼，拉高联合内阁跟国会席次的谈判筹码，首掌话语权，就怕就此被边缘。不是你要不要排除我，我是最重要的角色，要不要娶，要不要嫁，不是没人说了算了。必须要由包括朱立伦、包括柯主席、包括侯友宜我们在内，我们尽快的坐下来，来就这个总统大选的第一个从组合到共同的目标，我们尽快的来定案。相比近半跟党中央被解读双头马车，柯文哲则能随心所欲在主席跟参选人之间身份转换，两次的蓝白合协商都可以挑谈判对象，让国民党认为吃亏，爆发不满。国民党也要做对外的打算啊，万一谈不成，要做对外打算，努力参选。不会说是因为这样子的这个谈判就比较说让国民党吃亏，甚至让这个侯友宜市长比较没有角色因为下层的这个基础如果没有把它谈得清楚
其实上层的这种人事的整合就会极为困难了。国民党内呼吁，与其低声下气，不如挺着胸膛倒下去。但民众党反击，心眼别太小，蓝白合战场回归，党对党，让侯友宜顿失光芒。若国民党中央与进办被持续挑拨关系，恐怕还让柯文哲渔翁得利。记者林俊廷、卢怡静采访报道。